旁白哥抓漏俗话，奶奶的有钱，球场淡淡的爱上。旁白哥抓漏，别太乖，别故作聪明一心思，别贪婪，别一直权贵没意思。哎，抓漏先抓个过时漏啊！城市小姐选美天团 CT 妹上个月推出了名曲《一西斯》，哎呦，差点错过了。如果你像舒化奶呢，哎，很有钱，可以逼变形金刚三吸你的奶。为了变形金刚四，还是继续灌你的奶呢？哎呦，看好莱坞大片像在看广告一样神奇啊！但你如果只有一点点的钱，就可以考虑金元 CT 妹拍一支企业广告式的 MV 喽。这洋名叫西施 Dora， 中文却以一西施由中西合璧的 CT 妹演唱，可谓一时之选。别太弱，别激动，战斗一西斯。哎呦，不确定他是想一起死，还是可以一起西斯。总之，自深埋在美索不达米亚平原几个世纪后，初步发现已向流行大量复制没意义的异国情调，堆砌无所谓的史地名词，实在令人摇头啊！哎，没想到这首歌超文本的自己 rap 出听众的感知呢。法老王的头压得很无奈，害怕的人赶快去拜拜。请问这位水水啊，要拜什么才治得住西提妹啊？再来看比舒化奶还奔放的奶冰雪姐姐 Adina Mazeo 如何面对川宝 Let It Go。是无独有偶，世界杯也有真屌隆重现世啊！哎呦，加纳的大雕哥，您敢庆幸附近没有乌拉圭龅牙吸血鬼苏亚雷斯出没是不是？否则当场你要追回来的就不止一粒足球了吧？In case you haven't heard about me, my name is Ball Handles.最后来看还以 YouTuber 苏大卫笑死人不偿命的新作，哎，也有好几理由描述他从不被看好在球场上发挥，但他发挥的很神奇，超秋条的啦。I just do it. Yo, shut the f*** up. Ain't no one call you ball handles because you got skills. We call you ball handles because you keep smacking our balls.苹果鱼浪赖 I just do it 不倒